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sther。讲到粉扑专家，不得不提到 Salon 这个品牌吧。他们家那个粉扑放到那个宝雅或者是你知道屈臣氏什么的，都是一整排、一整面，很多。那这么多种到底要怎么去使用呢？所以今天呢，我要来做一个 Salon 粉扑的完整解析，告诉你们哪一种粉扑怎么样的厚度、大小、尺寸适合用什么样子的粉底，以及手法，以及出来的妆效会是有什么的不同。资讯量太多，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目前 Salon 的粉扑呢有两种材质，就是 Ruby Cell 跟绒毛。然后再根据这两种材质，透过不同的粉扑厚度、形状和大小，设计出适合不同部位使用的粉扑。那现在呢，就跟你们详细分享它的特性以及呈现出来的效果咯。那以底妆来说的话，主要就是用这两款粉扑，一个呢就是这个 Mousse 气垫粉扑，然后一个呢就是这个舒芙蕾粉扑，比较厚的这个。那如果你是希望妆感比较扎实，然后遮瑕度比较高的话，你就要选择这个气垫粉扑来上妆。那如果你希望妆感是比较清透的那种感觉，那你就需要选用这个厚的舒芙蕾来上妆。然后他们呢都是同样用这种 Ruby Cell 的这个材质，它是一个超高密度气孔的一个表层，它摸起来超级的亲肤，就不是那种很塑胶的，我觉得还蛮舒服的。然后因为它本身呢也不太吃粉，所以我觉得它对于就是我们在上妆的时候其实是蛮好，就是控制用量的，就是不需要挤太多粉底，然后你也可以把全脸的妆都上得非常好。但是呢，你要用它来控制粉底的分量也是可以的。首先呢，我要先用这一款就是弹力定制舒芙蕾粉扑来上妆。背面这个袋子它是用弹力的束带，然后这个束带呢，我觉得它的这个紧度做得刚刚好，可以放入三根手指头，我觉得这个好处很赞。因为通常你的那个手指头的这个面积越大，你拍下去的时候呢，它就整个面积会越均匀，所以它的这个饰粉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刚刚好。而且我已经用了他们这个粉扑其实蛮久的，我是说因为这个是拿来拍片，所以它很干净，但是我用 Salon 家的粉扑已经很久，他们的这个袋子非常牢固，没有坏掉过，我从来没有遇过坏掉。那舒芙蕾粉扑呢，它除了适合拍打上妆以外呢，它同时也很适合这样子脱翼的上妆，就是很像我们在用美妆袋或者是很厚的那种海绵粉扑是一样的道理。你可以这样拍脱拍脱拍脱，这也是一种上妆手法，尤其针对那个毛孔比较粗大的位置，你就是逆着拍，把那个粉塞进去，它会让你的那个粉更加持久，而且拍出来的妆超级均匀的。然后他们是有分这种脸部尺寸，然后以及像这种迷你尺寸，这个的话当然就只适合上就是全脸或是大面积的，然后它做的尖尖角角你当然也是可以上细部，但如果呢你需要这种小小的，然后拿来上眼下遮瑕或者什么的也是 OK 啊。像这种小小的我觉得它也很适合拿来上什么腮红还有打亮，对，因为它的这个尺寸刚刚好，就是很适合做腮红打亮的位置。然后它其实有分蛮多种尺寸的。那我补充一下，其实我觉得大片的话，其实它蛮适合那种翼状的那种粉底液。那如果你要上膏状的，其实我觉得用小的会更加适合，因为小的面积比较小嘛，所以你在施压的时候那个点会更加的明确一些，就是比较好施力那个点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小的比较适合拿来做膏状。平常使用的时候，你就是会挤压出那个粉底嘛。你有两种方式可以上，一种呢就是你直接这样。这样子把它平铺，拿这个粉铺直接这样子按下去，然后就会很均匀，然后你就可以上脸，这是一个方法。另外一种方法就是你可以先拿刮棒或者是拿那个粉底刷先包上全脸，然后再把它拍开也是可以的。你看这样上是不是就很快？然后像鼻翼这种地方我就用转的，用转的就可以把那个粉底按进去，然后因为它有这个小尖角，所以你可以这样直接用揉的，你就可以把那个粉底揉进那种很狭小的地方。然后像我希望就是带过的位置，就是粉底带过的位置，我通常会用拖的，就这样擦过去，薄度真的会很自然很轻薄。有遮瑕度的地方就是重复按压就好了，像这样，然后就上完了。你看它就会是比较清透感的，透透的，然后还看得到那种原生肤质，以及我一些雀斑其实都还是看得到一些，这个就是舒芙蕾粉扑可以出现的效果。然后我现在就要上遮瑕，那遮瑕的话呢，我要用到的是这个，它也是 Ruby Cell 的材质，但是它不一样，它叫做弹力双面舒芙蕾粉扑的拇指版。然后它的差别就是在于它是双面都可使用，因为你看它双面都是 Ruby Cell， 所以它可以这样子翻转过来，然后又可以用另外一面，它这个背带是可以翻转的。它这个袋子呢是 Ruby Cell 的材质，所以它很软，因为它这个袋子就没有像弹力袋那么的固定性那么的强，所以我觉得它在用起来的时候呢，它是比较适合就是可以拿来做一些很细小的地方，因为它可以凹折，所以它可以做一些很细小的地方。弹力定制的话呢，它这边就是一
一面是皮面嘛，然后一面就是这个 Ruby Seal 的粉扑。然后这边的话呢，因为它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支撑度，所以你在凹它的时候，它会凹成一个角。但双面舒芙蕾粉扑的话，因为它没有那个支撑的材质，所以它这样凹的时候是凹成一个弧度，所以会更适合上一些很细微的地方。好，所以像上遮瑕的话呢，就可以直接这样画上，手指套进去之后就直接按压。它的这个粉扑饰粉性太好了，如果是要上很细节很细节的地方，用拇指粉扑会更好，因为它可以同一个位置帮你精准的上妆，而不是把所有的粉就是越扑越大，所以我觉得拇指粉扑其实蛮好用的。然后你看到有一些地方你就可以这样弯起来把它凹进眼窝里，这样就遮完了，而且就是粉扑上面也没吃什么粉。不过它有正常大小的版本，所以如果你喜欢就是快速上妆的话，你也可以用正常大小。那因为它的束带呢，就是因为比较松的关系嘛，所以它拍下去的时候，它拍出来的妆感呢，会比这个原本的弹力的这一颗呢更薄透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也很适合拿来上液态腮红。所以我来上给大家看一下液态腮红的部分。液态腮红的话，也是把它挤出来，然后稍微平铺，再来就是直接用这样粉扑轻拍两下，然后就直接上了。它也是可以上出那种很透很透的感觉，就是施力点是比较分散的，所以它就是透透的，它不会有一个很明显的边际感，就是薄薄透透然后很分散的那个让你上颜色，所以看起来真的是超级自然。你看这颜色有没有超自然，有没有，就是很薄很透然后很自然。这个就是为什么要拿来上腮红的原因，因为像这种腮红它就是不能遮瑕度太高，然后也不能太显色，它就是要刚刚好的显色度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上出来的效果就很好。接下来半边脸呢，我要用这个新推出的奶霜慕斯气垫粉扑来上妆。粉扑这面材质呢也是 Ruby Seal， 只是它整体变成薄的，就是气垫粉扑的薄度，所以它也可以替换当做那个气垫粉饼里面的这个替换的粉扑这样。另外一面呢是这种软皮哦，它就不是这种比较硬有支撑性的皮，它是软的，也是可以很好的凹褶，因为像我们平常如果是硬的皮，就像我刚才讲的，它会凹出一个角，但是这是软皮，所以它可以凹出一个弧度，我觉得反而就是更适合用在眼周这个位置。它的这个束带也是可以放下三根手指头，很强，这样子我们的施力点会更加的平均，相当细心的一个设计。然后我上妆手法呢跟刚才一样，我就是先挤上粉底，然后铺匀，然后沾取再直接上。你看这个一盖，这个就很明显，就比刚才的这一边看起来就那个遮瑕度高很多。再这样连续的拍开，哇，夏天在外面叫欸，一直在扒门欸，我要放它进来吗？可是我现在上妆上一半而已。有没有看到它拍出来的妆感会更加的稍微在，我觉得是有一点点偏雾一点点，然后它的遮瑕度会更高，更无瑕，我觉得还蛮明显的一个差异的。这边呢就是有没有看到这个位置，就是那种看起来很薄透，看得到一些雀斑，但是你看这边是完全看不到什么雀斑的感觉，就是还是有透出一点点雀斑阴影，但是没有像另外一边的那个雀斑透出来那么高，反而遮瑕度是比较高的。所以这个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上妆感的一个差异，还是有差，不同的工具上出来的还是不太一样。因为它比较薄，而且它也比较柔软一些，所以它真的只适合拿来用拍的方式上妆，用脱液的反而没那么适合。然后有一些地方啊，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有一些地方如果还是没遮住，但是你看到这些地方它是粉扑上面，如果有一些集中的地方它是比较多粉的，你可以重复拍，重复拍，然后会让那个地方的遮瑕度变高，所以你是不需要再沾多余的粉，然后去另外遮瑕，你就是在同一个地方，然后用粉扑上面看起来好像是被吸进去的粉，其实它都是可以透过这样。这样子的按压，它又再释放出来，像我刚才那边红红的，现在是不是又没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是你可以透过重复的按压，会把里面的这个粉再次释放出来。所以我才说他们家的粉扑是很好控制用量的。然后气垫粉扑的话呢，它还有再出一个定制熨斗型指套 Q 粉扑，它就是你看很薄，而且它真的很 Q， 因为它本身已经做太薄了，然后弹力带的部分也是这个 Ruby Seal， 所以它整个就是很软很软。这个的话呢，就是可以处理你脸上的一些细节，包含泪沟、眼下，然后鼻翼。你想要来上一些打亮腮红也都可以，但是呢因为它比较薄的关系，所以它施力点会特别集中，如果你把它拿来上就是腮红的话呢，腮红会变得比较显色。你看像我直接这样子
有没有看到就是特别红，就是一拍就特别红了，跟刚才我拍了很多遍才变成这样子晕晕的红的效果是不太一样的。所以如果你希望画出那种很可爱一坨然后特别明显的腮红，你就可以用这个 Q 粉扑来画出你要的效果。再补充一下，忘记讲了，这个 Q 粉扑它也是双面材质的哦，就是它两边都可以使用，所以我用完了一边，我可以把它翻转过来，换另外一面继续使用，这样你就可以拿来遮其他地方了。接下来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绒毛粉扑 Salon 呢，总共有推出三种材质。然后呢，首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款特级植绒定妆粉扑，那它是短绒毛，就是这么的短，像一个小平头一样，跟其他人是不一样的。这个是比较长的绒毛，然后这个呢是比较贴的毛，这个也是比这个长，这个是最短的。然后像这个呢，它的毛是比较密实的，那它上出来的妆感呢也会比较扎实，比较有遮瑕度，所以它更加的适合拿来上，就是像是粉饼啊，或者是蜜粉饼啊，比较难取粉的那种。它的这个袋子也是可以放三根手指头，让大家很好操作。那我现在就来，你知道上给大家看，像这种你知道比较难取粉的，就是用这个短绒毛就对了。你看它上完之后，这个粉就是很均匀的上在上面。然后通常呢，我还是会稍微再揉一揉啦，稍微再揉一揉，因为我希望那个粉呢更加的轻薄一些。对，没有，薄薄的，上在我需要去比较强力定妆的位置，像是眼下，眼下这里容易有细纹的，还有鼻翼，还有嘴周，我嘴周很容易出油，而且也是比较需要再次遮瑕的，也是这几个位置。按压的方式千万不要用推的哦，因为你用推的有可能会让你的绒毛刮花你的底妆，所以你必须要用按压的，这样简单快速，而且位置很精准。那你要把它拿来上粉状的打亮也是可以的，这个就是沾取它，然后用拍的，这样打亮就上去了。有没有看到？这样超级自然，而且也完全不会刮花底妆。然后下面一个呢是这种特级日本丽绒蜜粉扑，这个的话呢，它就是来自日本高规格的丽绒，它的绒毛呢有 0.4 公分，就是你知道很舒服，双面都长绒毛，所以你是可以这样子翻转这个背带来使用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可以放四根手指，然后它这个毛真的超级细腻，就很像我们平常在那种专柜品牌里面，然后它里面就有附或者是要另外贩售的那个粉扑的那个质感跟等级，就是这个等级，我觉得这个粉扑真的做得很棒，很专柜等级的粉扑。然后它也是那种完全不会掉屑屑的那种，因为有一些就是做得不好它就会很容易掉毛屑，但是这个它是完全不会，因为它比较厚，然后它的这个绒毛呢也比较长，所以它上起来的妆感呢会比较自然薄透。那你多次按压的话呢，它也可以提高那个遮瑕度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来用个蜜粉哈。那这个的话呢，用散粉或者是用那种蜜粉饼的话都 OK， 反正它主要就是拿来定妆使用。那我现在用的是散粉，就是放下去这样转一转，转一转，转一转，这样是最快的。然后我再揉一揉，揉一揉，揉一揉，然后再用拍的，就这样，很简单。它上完之后呢，它触感就是会有一种很轻薄、很轻薄的粉，然后把脸上的这个湿湿的感觉呢吸附掉了，但是你又不会感觉到过分干燥啊，很透很透的感觉。但如果你要说三款哪一款的妆感最薄透、最轻薄的话呢，是这一个特级植绒定妆粉扑，它是长绒毛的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绒毛的长度就是可以像梳刘海一样。然后这一颗呢，它是比较蓬松的绒毛，然后同时呢，它的厚度也是比较扎实、比较厚的那一种，出来的妆效呢会更加的轻薄自然。所以以遮瑕度来说的话呢，短绒毛的遮瑕度是最高的，再来是日本丽绒，然后才会是这个长绒，然后是跟绒毛的长度以及这个粉扑的厚度有关，就是越薄它遮瑕度越高越厚，然后绒毛越长遮瑕度越轻薄轻透，也是可以搭配这个散粉来使用。但其实它用粉饼也是可以，我是说蜜粉饼也是可以，因为它出来的妆效其实也是一样，就是很薄透这样子。它一样用拍的方式，我有用过其他牌子，它是绒毛过长，然后绒毛太长的时候呢，它反而压到脸上的时候会粉的那个饰粉会非常的不均匀。但这个的绒毛它虽然是长，但是它的长度是很刚好的，是可以让这个粉质相当的细腻均匀的散布在脸上，但是又超级超级清透薄透的，就很自然。然后摸起来的感觉，像我这样上完蜜粉，这边那个脸摸起来就是更干爽一些，然后这边的话呢，它就是感受得出来这个粉它又更轻薄更透更自然的感觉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打
造那种你看不出来有上蜜粉，然后很透很透的，就是你的蜜粉量不需要太多的人，就是用这颗。但如果你要高度遮瑕、高度控油，然后蜜粉量要用比较多，你就是要用短绒帽的。所以换句话说，如果你想要 bake 的话，你就是要用它。然后如果你是希望可以自然轻薄的那一种蜜粉的话，你就是选这两款啊。补充一下，长绒粉扑也是可以放下四根手指头的哦，但你要放三根也是可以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呢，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最机能型的一个粉扑，就是这一个，它是这个 Ruby Cell 跟长绒的这个双面翼材质的粉扑。换句话说，就是你一面可以拿来上粉底遮瑕，然后另外一面呢，哎，就是长绒粉扑，可以拿来上蜜粉，或是你想要上其他的东西粉饼什么的也都可以。它的背带呢就是缎带类的，是没有任何的弹性，不过我觉得他们家的背带做的都非常好，我用了几年没有坏掉过，没有任何一个背带是坏掉过的。因为有一些品牌就是谢谢然后呢，因为它本身厚度很厚，所以我觉得它做了一个没有弹性的背带也是一件好事，就比较好控制那个力道啦，然后也不会卡太紧，也不会卡太松，我觉得这才是重点。而且它设计的厚度呢又设计的特别厚，我觉得它这个设计厚度特别厚的原因呢，也是要避免就是他们这个两边的材质呢互相碰到对方的其他的质地，比如说不要让毛碰到粉底液的质地，也不要让这个蜜粉然后碰到这边的 Ruby Cell 的这个材质，所以我觉得它这个厚度也是有精心设计过，做得很好的。像这个就是出门或者是旅行就可以带这一颗，很方便。好啦，讲了这么多，终于讲完了。现在大家应该可以很明确的知道自己的使用需求，然后你平常的化妆习惯到底适合用哪一些粉扑了。如果呢你还是不清楚的话，你可以在下面留言问我，然后我就在个别的回答你们，或者是你要私讯我的 IG 也是可以啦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帮我点个 like。 那新品的话记得订阅我来上。如果想要看我实测其他的产品的话呢，也欢迎到 IG 跟我讲，因为我那边会拍 Reels， 上片速度也比较快。那我们就拜拜。